这个小孩即将被他后爹残忍杀害。注意看这个后爹的反人类操作，竟然把汽车停在铁轨上。他下车去买奶茶，让孩子们不要乱动。他转身就把车门锁死，然后大摇大摆地走进商店，询问老板钟表是否准确。看着眼前的饮料瓶开始颤抖，说明火车马上就要来了。他买下奶茶，也不着急离开，嘴里喝着奶茶，还不时地看向一旁的钟表，因为他在等待10点1刻的火车。他要制造一场意外，杀死3个孩子。三姐弟感到不对劲，开始自救。眼看车门怎么也打不开，杰克立马转动他的小脑袋，想到只有一种可能，就是拉动轨道转换器。他们扯下座椅上的皮条，掏出靠背里的弹簧，再敲下玩具的脑袋，制造了一个简易发射器。第一次发射，眼看只差一点距离，他们迅速拉回弹簧，再次发射。这次完美命中，火车急速靠近，后爹露出得意的神情。就在最后关头，轨道转换器被拉动。火车和汽车擦身而过，几个小家伙得救了。后爹看着完好的车身和摇摆的屁股，像极了某种鄙视。他看到财产执行人的到来，吓得立马解开汽车门锁，再多的解释也无济于事。执行人拎走行李的那一刻，意味着这个反人类后爹失去了监护权。原来3个孩子是富商的后代，因为一场意外，家里发生火灾，父母在大火中丧生，留下3个未成年的孩子和一笔巨额财产。执行人把3个孩子送到后爹手中，希望他可以好好监护3个孩子。没想到他为了获得遗产，决心杀掉3姐弟。但他想不到3姐弟聪慧过人，没那么好对付。姐姐安娜头脑聪慧，爱好发明创造。弟弟杰克博果通今，是个名副其实的小博士。小妹艾娃虽然说不清话语，但有一口好牙齿，爱好啃食。反人类后爹显然低估了3姐弟的智商。说完，他立马转身，在眼睛里喷水，然后装作一脸无辜的样子和执行人道别。看来他不会善罢甘休。执行人带着3姐弟来到另一个监护人家，这个监护人同样怪异，院子坐落在神秘的原始森林之中，环境既像仙境，也像魔具。眼前这个人就是他们的叔叔大山，他的家就像私人动物园，有巨型蜥蜴、千年乌龟、西藏3眼蟾蜍，还有双头眼镜蛇。在这里，他们已将迎来新的挑战。男人看到地板上出现一条小蛇，他直接把手伸了出去，小蛇竟然沿着手臂而上，在男人手腕上缠绕出一个单词“冒充者”。他立刻明白其中的意思，他对眼前的助手说：“冒充者立马露馅了，开始语无伦次，最后只能灰溜溜的离开。大山以为他是动物间谍，只有安娜姐弟第一眼就看出来这个人是后爹奥拉夫。自从父母死后，他一直不择手段想要获得遗产，不管他变装多少次，他们都不会认错。大山为了3姐弟的安全，准备带他们去秘鲁，可噩耗还是来了。第2天，大山就惨死在自家沙发上。可恶的奥拉夫出面指认是大山自己养的巨蟒咬死了他。姐弟2人想揭发奥拉夫的罪行，并且告诉他们眼前这个男人就是害死父母的后爹。但是小孩的话没人相信，所有人都认为就是大蛇咬死了大山。就在姐弟俩被带走的时候，接下来的场景让人哑口无言。只见杰克的妹妹在和那条残忍的大蛇玩得不亦乐乎，巨蟒杀人的说法不攻自破。奥拉夫见情况不对，立马开溜，只剩下一些他打扮的道具。他们的财产执行人又将继续给姐弟3人寻找新的监护人。很快，他们来到一个陌生的小镇，就从小镇大门看得出来，这里又有奇葩的遭遇等待着他们。姑妈大美家就在悬崖之上，几根木杆支撑起一栋大别墅，能住在这种地方的人大概都不太正常，事实也是如此。安娜姐弟刚要进门，姑妈立马提醒他们小心被垫脚布绊倒，会要小命。姑妈还有几千万，再冷千万不能开暖炉，担心会被炸死；千万不要站在冰箱面前，担心会被砸死；吃饭千万不吃热食，只喝冷汤，担心会被烫死；出门不买水果，担心会被卡死。就这么一个神秘兮兮的人，却对语言语法近乎痴迷。奥拉夫正是利用这一点，成功和大美取得信任。杰克想当场揭穿奥拉夫，他一把推倒奥拉夫，只见他的腿是真的缺呀。杰克不能再证明什么，奥拉夫花言巧语就把大美骗了。大美带着奥拉夫提前回家，让杰克他们买完菜再回来。等他们到家时，意外还是来了。大美早就消失不见，只剩下一张自杀遗嘱，上面写着让奥拉夫继承监护权。学识渊博的杰克很快就发现了其中的问题，遗嘱中很多单词出现了错误，一生研究语法的姑妈怎会犯这样的低级错误？她当即把错误的地方拼接起来，单词指向了一个洞穴。与此同时，台风马上降临，整栋别墅摇摇欲坠。杰克在凌乱的草稿里看到一张奇怪的图案，他隐约感觉到这和父母的死亡一定有关。这时，他们背后的仿佛瞬间坍塌，眼前的冰箱已向他们奔来，眼力不好的人一定会被砸进大海。随着木架解体，房屋开始严重倾斜，转眼之间，他们就像在一个被击落的荒岛，稍有不慎就会掉下万丈深渊。他们灵机一动，向深渊下方抛出一个船锚，打断一根木梁。他们借助相互作用力跳回房屋前面，背后的房子全部倒塌，只剩下一道小门，真是万幸。他们通过遗嘱的指引来到一处洞穴，姑妈果然在这里。原来遗嘱是奥拉夫逼迫他写的。他们在返回的途中又遇到意外，一大群水蛭向他们扑来，巨大的咬合力瞬间咬破船体，成千上万的数量，一不小心就会变成他们的腹中之肉。杰克想用船桨脱险，没想到船桨被水蛭几下就啃食了。安娜看到远处划来一张船，他们拼命呼救，可惜船夫不是一个好人，正是他们的后爹奥拉夫。
奥拉夫为了获得巨额遗产，只接走了3个孩子，而让大美葬身水质。遗产的执行人也出现了，他告诉奥拉夫，为了保护3个孩子，规定更改了，只要孩子们出了意外，监护人依然无法获得财产继承，除非是血缘关系或者联姻关系。奥拉夫眼球一转，脑海里又出现一个邪恶的计划。Mr. Poe, have I told you about our new play? 这个14岁的小女孩要嫁给她后爹，看她一脸的委屈和不满，可她又不得不嫁。而她的后爹也不是真心想娶她，只是觊觎她家的巨额遗产。这个后爹为达目的不择手段，放火烧死了他的父母，用毒毒死了他的叔叔，又把孩子的姑妈喂了水蛭，现在又把他的妹妹挂到房梁上，威胁他和他结婚。最后用演戏之名请来了大法官主持婚礼，只要有大法官的见证，这场假戏真做的婚姻就具备了法定效力。大法官真的宣读誓词，他问安娜是否终老病死，都承认奥拉夫是她的合法丈夫。她本想拒绝，可是奥拉夫拿出对讲机威胁，她只能说愿意。接下来就是签署结婚协议。安娜也只能签下自己的名字，而此时的弟弟杰克正尝试爬上房檐解救妹妹。他进入塔楼，一道阳光出现，光线折射到一面巨大的放大镜上。杰克走近一看，对面就是自家烧毁的房子。他终于明白，是后爹奥拉夫亲手烧死了父母，此仇不共戴天。突然，一个小喽啰跳出来，他要解决了杰克。杰克一个躲闪，小喽啰掉出窗外，刚好挂在妹妹的铁笼上。奥拉夫看到这一幕，立马掩饰不住自己的阴谋，抢过结婚协议，向在场的人宣示继承遗产的合法性，没人可以违背。所有人咬牙切齿，却又无能为力。这时太阳出来，阳光再次反射在放大镜上，协议被瞬间烧毁。奥拉夫没有了宣扬的资本，被当场逮捕。最终他被判处无期徒刑。在执行前，法官要求奥拉夫必须经历一遍孩子们经历的一切，悬崖求生、掷海求生，随后是轨道求生。奥拉夫得到了应有的惩罚，安娜3姐弟又踏上了全新的生活之旅。